举手之间厨房无烟，帅风急冲灶，就是这么健康。昆迪宝藏家就是这么开心。大家好，我是阿兹，欢迎大家准点收看由浙江帅风电视冠名播出的《体宝藏家》。还写一句话，要相信你啊，你的昆迪宝。节目马上开始，先来看一下有哪一些精彩观点。体宝古董内盖骨，或许知识真不足。好几条咱找正凶，找到了正凶就是穷。该在主干一起找，还修小找味道好。小小地堡上古董，好多的知识没有懂。谈古论今，引经据典，在小故事当中感受太智慧。今天要挖个有些哪一则故事呢？师兄，我妈总是说让我向表姐学习，说她虽然工作了，平时也还是在学习。哦，你妈妈的意思是说学无止境，不管什么时候都应该认真学习。我想既然我们读书是为了将来找到好工作，那为什么工作后还要继续学习呢？哈哈，今天啊，我们来讲个孙权劝学的故事。孙权字仲谋，孙权当年虚岁19岁，被东汉朝廷册拜为讨虏将军，兼领会稽太守，驻守吴郡，是三国时代孙吴的建立者。吕蒙，字子明，东汉末年名将。孙权统治后渐受重用，鲁肃去世后代守渡口，设计袭取荆州，击败蜀汉名将关羽，后拜南郡太守。你现在手握权柄，不可以不读书。不是我不读书，而是军中事情太多，没有时间。我岂是要你研究儒家经典去当教书匠，只是希望你应当出阅阅读，了解历史罢了。你说军中事务繁多，谁能比得上我呢？我经常读书，我自认为读书对我有很大的好处。臣必铭记主公教诲。此次来到浔阳与你讨论江东之事，看你今天的才识智略，亦不是当年吴军时代的吕蒙。士别三日就要刮目相待，大哥发现的未免太迟。哈哈，当真士别三日，刮目相待啊。这个故事继续说孙权劝告吕蒙读书，吕蒙读书大有长进的故事，也赞扬孙权吕蒙认真学习的精神，并告诫人们后天学习的重要性。无论一个人先天天赋有多好，如果后天不学习，依然不能成功。相反，一个人即使基础差，但只要端正态度，刻苦努力，就能学好知识，并提高自己的认知水平和办事能力，并告诉人们不要以一成不变的态度看待他人，要以发展的眼光看待事物。只要爱学习，不断吸取知识，人就可能发生质的变化。那么我们都生活在这个快节奏的环境中，也会有吕蒙同样的问题，甚至比他的理由还充分。我们一定要记住坚持养成学习的好习惯。虽然书中自有黄金屋，书中自有颜如玉的句子不怎么提倡，但是知识就是财富，知识就是力量的道理是千古不变的。哎，你叹什么气啊？心里郁闷哦。怎么回事？带儿子不容易哦。自从你有了儿子，每天都合不拢嘴，带儿子不是很幸福的事吗？怎么会郁闷呢？我现在才知道，一个人呢，要活到老学到老，这跟带儿子有什么关系啊？人呢，无论到什么时候都要做一个爱学习的人，如果不学习，儿子的作业你都交不了，真的会被他嫌弃哦。首先，只要挤出时间肯学，就能学有所获，学有所成。当孙权劝吕蒙学习时，吕蒙说自己军务繁忙，没有时间学习。吕蒙作为吴国的大将军，忙是肯定的，可贵的是他最终听从了孙权的劝说，开始挤时间学习，最终增强才干，使鲁肃听得吕蒙的谈吐大为惊讶，认为吕蒙已经不是昔日的吕蒙了，真是士别三日，令人刮目相看。时刻都在学习的人，慢慢的将变得更加厉害。其次，人不学习是不行的，大家都知道人生下来就在学习生存的本领，从学识乃开始，
我又想起了小鹰学飞的故事。当小鹰羽风一满的时候，老鹰啊就会叼上小鹰，狠心地从悬崖上摔下去。因为老鹰知道搏击万里长空，必须从一点一滴的学飞开始。当前我们面临的是飞速发展的知识爆炸时代，几天不学习就落伍。我们只有不断的学习，更新知识，不断提高自己的才干，才能在竞争日益激烈的情况下不被淘汰，也才能做一个对社会对人民有用的人，更能担起振兴家国的大任。中国的文化博大精深，古人的智慧啊运用到今日，照样是不过时的。这就是中国文化的魅力。小朋友们要多滚多好，为将来好些知识打下更好的基础。好，休息我们进入广告，广告之后更多精彩内容马上回来。举手之间厨房无烟，帅风其成造，就是这么健康。广告之后更精彩，欢迎回到又再讲帅风年纪冠名播出的第八段噶，大家好，下次。接下来的是我们第八段噶个好奇调查，好多观众啊都喜欢搿只饭节啊，用于是啊，我们个栏目接到了一个阿姨的电话，哎呀，就按我在厨房里弄饭，我老公啊在那个地方段噶，看着观众，这就在那半截在做饭，我老公啊，哎，你在那半截在做啥？就刚在电视里演的啦，就跟您呢，我记得在，因为只能半熊一次，所以啊，就是这里搞个，就是搞的是两个老公啊，特别的可爱。其实有一些调查，可能让你非常平常，哎，可能另有人会觉得啊，难怪是广告，哎，比方说进一个好奇调查。武侠剧《神雕侠侣》大家都不陌生，里面不少桥段也是很多人心中的经典。不过有一段戏一直让小编非常好奇，就是周伯通告诉小龙女，能够同时一手画方一手画圆的人才能学会他的神功，这两手同时画不同的东西真有这么难吗？双手互搏，爷爷爸，你哪里啊？你那难为了，双手互搏，不是嘛？基本功看得不？一只手画圆，一只手画方，我不是奋斗。妈的，干的，你个练的就神功哎，那玩意就光发呀，就会发了，又不是累了。我的，你个练的神功，我哪里练的是神经呐？哎，好干的，好不好？刘水妞，我来干啊！我来找子哈，哎，啊，你放不放？开始吧，同时进行啊，来开始放，哎，把袋子，把袋子，你自己干啥个？哎，你自己干过过去了啊？过去放去吧，那么个到处是广告带变个，哈，然后那么远呢？那么远是还独独的在搞。厉害呀、啊，神功啊！看来陈龙是没那个天赋练神功了。不过电视剧中的小龙女可是轻轻松松就画出了一个方一个圆。阿芳决定也再找几个人来试试看。我发现练我个神功哎，不是人人都会个。叫阿芳我嘞，我觉得我不担心。哎，我要个今天叫你看前面有潜力不？有请我们的四位新演员。嗨，大家好。哎，我想问呀，在座的年轻人呢，你们看过个《神雕侠侣》吗？看过，都看过是吗？啊，给我这东北个，开句玩笑啊。那你知不知道这里面啊有个叫周伯通的，他教那个小龙女啊练了一门神功，是左右手互搏。那么今天呢，我需要你们参与我一个实验，就是让你们体验一下啊，用左手画圆，右手画方，看看这个感觉是怎样的。你觉得你们能做到吗？应该没有问题，这个小伙子觉得我这个神功我是可以练得了的，是吗？嗯，美女呢？应该可以啊，都可以是吗？应该可以，对。哎，光说可以是不行的哟，最后还是要看我们这实验结果哟。那么我们现在来开始试一下，先从这个帅哥开始，好不好？刚刚我们给他摔过瓦克斯因最一台的，我可以的。那么我想问一下，你现在可以在纸上试一下吗？打个草稿了先。还打草稿啊？那纸呢笔呢？我们只有这些。要不这样，你在空中比划一下好吗？打个草稿，感受一下，左手画圆，右手要画方。不行，我不放，不像棒子，是正方形的方。可以了吗？哎，没问题，好自信哦。好，三二一，好，画个大一点的，好，我帮你按的纸啊，来，对，记住，左手是圆，右边是方哦，要同时进行，对对对，好。
帮我们解说一下，你这个哪边是圆，哪边是方？你自己认出来了吗？在这个地方可能脑袋短，所以他缺了个角是不是？啊，好，所以我们这样吧，等其他三位那个小美女们画完以后，我们再最终来评判一下到底谁画的比较好，好不好？啊，你先休息一下，谢谢。现在轮到你上场了，紧张是吗？啊、对，是为什么？是因为刚刚看前面那个帅哥画的。画的不怎么样，不怎么样是吗？那你觉得你比他画的好呢，还是会比他画的差？应该不行。哦，你觉得还是不太行？那不要这么没有自信了，我们尝试一下，对不对？好，听我口令啊，来，三、二、一，开始。哎哎哎，好。你刚刚也说了，可能会有难度。现在画完了以后，你什么感受？嗯，两边还是不能一起画吧。左右手有点不协调，前面两位朋友都画成了四不像，不过大家也别觉得这事儿一定不行，接下来的两位画的就还挺有模有样的。就大一点，画大一点，对对对，那我帮你按着啊，没事。其实他画的是挺好的，只是方向搞错了，好像可能分不清左右手吧。也就是说你画的时候其实你自己想的是一边是圆一边是方，但是一下没有注意是哪个手去画，是吗？没有管左右手。没有管左右手，但是呢画的其实还是比较明显，图案还是比较明显的。你自己是什么感觉？感觉我看两边就凭手去画吧。好，准备好，请拿好笔，要听我口令哦，三二一，开始。画大一点啊，画大一点，对。哎，貌似还不错哟。哎，来，哎，从这个图案来看，还是比较明显的圆和方哦。你画这个时候是什么感觉呢？凭直觉吧。四位实验员都已经画完了，从他们的成品来看，这一手画方，一手画圆，还要同时操作，的确是挺困难的，但好像也不是完全不可能完成。其实当我们右手在操作时是左脑在控制，而左手操作则是右脑控制。俗话说一心不能二用，那是因为大部分人都是右脑思考，但如果左右脑都很发达，或者是经过了训练，这个动作也并不是不能完成的。这不，高手在民间，网上就有个小伙子把这项技能练得炉火纯青。这个动作各位朋友们在家没事也可以练一练，虽然不能练成神功，但是对于开发我们的左右脑还是很有帮助的。保持好奇心，新鲜特别重要的事情，因为好奇喜好是一个线道，有好奇你才会对新鲜事物感兴趣，那个脑壳永远都不会空，每年都在思考，生活也就脑局量多。好，休息我们进入广告，广告之后更多精彩内容马上回来。举手之间，厨房无烟，帅风提升到就是这么健康。广告之后，欢迎回到再看帅风电器冠名播出的体育报道。大家好，下次在兰州一个早点当中啊，哎，有一种粉叫啥？叫聚冠粉啊。甚至好多年呢，吃过两碗粉的边上还有配一碗聚冠汤。可见聚冠呢，是我们兰州人比较喜欢家的一样东西。所以今夜我们就用聚冠弄一只仔。大家好。啊，我们又来到了美味家常赛这个环节。今天我们是来到了红谷潭的春晖社区，依然是要来教大家学做菜哈。今天呢，我们要来学这个炒猪肝啊。猪肝在家里会不会做？会啊。嗯，猪肝怎么弄？我只会说不会做。只会说啊？在家里的一般家里人烧猪肝会是怎么烧？就是煮汤嘛。就猪肝煮汤。嗯，切了煮汤。哦，很多人不太喜欢吃猪肝，但是这个猪肝啊，它确实对身体还挺好的，特别是对这个眼睛嘛哈。那今天呢，我们这个猪肝要怎么来烧啊，会更好吃一点？哎，这个就非常的重要了。我们来看看做这道菜到底需要一些怎样的原材料。盖菜炒猪肝的原材料有盖菜、猪肝、西红柿、大蒜。好，接下来我们要炒这道菜呢，就是芥菜炒猪肝。对啊，哦，盖菜。刚刚我们好多观众朋友啊，个猪棍呐，好多你不太喜欢家，可是是因为猪棍它吃有的时候吃起来啊，它那种口感很多人不是很喜欢，嗯，不是跟牛骨味道一样的啊。猪棍完了，我们跟盖菜搭配在一起，就是猪棍比较少，嗯，我们取猪棍给它纤维，嗯，我们主要是以盖菜。
正今年那个五个方法，我估计我都跟好些点子啊。主管的问题大家都查不上呢，一个主要的原因呢就是我主管要拿到烟呢，麻药味，麻药味，啊，主管没些味道，加点蚝油，麻药味。第一步，猪肝先调味儿，加点盐、鸡精、蚝油，搅拌均匀，然后再加点生粉，再次搅拌。第二步，起油锅，热锅冷油，将猪肝倒入锅中爆炒一会儿，然后起锅备用。第三步，再起油锅，小米椒、大蒜爆香，再将盖菜倒入锅中，大火翻炒，然后再加水。好，那接下来还要加点水哈，来润点翠含硒的矿泉水。不仅我们在家里平时可以喝，而且炒菜的时候呢也一定可以用到，对，因为这种矿泉水炒菜啊，炒出来的更好吃一些啊。对，哦，把炒猪肝的油倒进锅里，然后调味儿，一点盐、鸡精、一点胡椒粉，炒得有点干的话就再加点水。好，再加一点我们这个润甜脆含硒的矿泉水。好，接下来再加一些一品鲜，猪肝倒入锅中要算好时间。大厨说了，等盖菜炒熟再放进猪肝，避免炒老了影响它的口感。然后把红辣椒、青辣椒放入锅中，这盖菜炒猪肝就做好了。我看你就特意想学这个做这个猪肝是吧？是，我觉得自己做出来这个味道，哦，做得很嫩，我们自己炒好老，炒出这个味道。它这个猪肝是什么味道的？很香，很嫩，很香的哈。嗯，好好吃。做过我们的盖在馅，盖在馅，嗯，啊，哦，来多少馅？做过也好吃，嗯，口感很好。嗯，猪肝呢老不老啊？不老哎，不老，不老，人家带不老啊。主要是切打很薄，切打好薄，我们用不到这水平。好，该在找猪棍啊，郭德才。哎，光棍一个猪棍也是蛮好吃，跟我们平时是干炒的猪棍味道不一样哦。哎，跟猪肝也需要煮一个嘞。啊，因为猪肝呢，大家都比较喜欢吃，但是呢，又不能多吃，所以说我就把这跟该的呀，啊，成功的就融在一起。嗯，只要我们在屋里炒一把，有个三两猪肝就可以了。猪肝呢，好多人吃到猪肝的时候就感觉特别喜欢吃，但是炒制呢又比较老。嗯，啊，在锅里呢，就是我们要用的是盐跟蚝油去腌制呀，一定要搞生粉，啊，一定要搞生粉。那热锅冷油，那就滑熟了放在边上，嗯，啊，然后就跟该的炒熟也放在这里，就稍微沸一下就可以了。嗯，我觉得还是尽量的切薄一点。对对，切薄一点它就嫩嘛，边嫩边子。好，对对对，好，该在炒猪棍，大家都好味了吧？猪棍是大多数人都喜欢家搿一种食材啊，好多有宝宝搿人物呢，那猪棍打出来，让心啊在吸收微量元素片，可见棍适当个吃对人体是有好处的。现在搿只在弄脏了，又送到哪个县上里？我叫钱国兰，我来自春飞社区，我希望你们做一道菜给我妈妈。今天我们要把这道菜哈替雀阿姨送给她的妈妈，那他们母女之间有没有什么有意思感人的事情呢？那我们一起去了解一下，走啦，去她家。雀阿姨在家吗？雀阿姨，哎，奶奶你好，你好，嗯，今天呢，雀阿姨让我们送道菜给奶奶吃，奶奶开心吗？开心呢。这样好不好？趁热我们一起来尝一下，好不好？来，阿姨、奶奶，我们一起尝一下。好吃吗？还可以。好吃哈。再吃一个，看样子阿姨还是比较喜欢的，连吃了两口。这阿姨，我问一下哈，今天为什么会想到让我们送到菜给妈妈吃？妈妈一直关心我了，我好感动了。很感动。记忆最深刻的一件事情是什么？记忆深刻的是妈妈天天煮一个鸡蛋了，感动了。就是从小到大，对对对，从小以前几年呢都是这样的，常年煮一颗蛋，常煮一个鸡蛋给我了。那其实说明奶奶是非常有爱，有爱，对对对，对对，有耐心嘛，就是这样。虽然只是一件很微小的事情，但是在阙女士心里一直都很感激，妈妈常年无微不至地照顾着自己，不求回报，只是为了自己的子女可以过得更好。
有什么责任，有什么不喜欢鼓捣儿女，我们自己舍不得，就舍不得，都要鼓捣，就是要顾着儿女。那其实我们做子女的这种感情是一直在我们心里的，对不对？那这样好不好？曲阿姨对着我们的镜头有什么话想要对奶奶说吗？我妈妈，我爱你了。父母的爱高于天，父母的情大于地，父母的情深似海，是我们一生的陪伴。而时光一天天的流逝，父母也在一天天的老去。所以在有限的时间内，我们尽可能的多陪伴自己的父母，尽尽自己最大的孝心。电视机前的您有什么心愿，希望我们美食爱心地替您实现吗？如果有的话，可以拨打我们的热线电话0791-8831-6800，我们尽力替您实现。妈妈对子女的爱是无边无际的，所以懂得感恩也是对妈妈最好的回报。好，今天的节目又跟大家把在今天的国立秀再讲帅风电器冠名播出的体育报道干，举手之间厨房无烟，帅风气成长就是这么健康，和你报道干就是我们开心。接下来讲大家不要问题都是选手奉献自信来在每年五点半阿志这个等待大家，不见不散，明天再见，拜拜。大家好啊，今年我们有做新的仔了，其实已经拉登我手上了，就是各个仔各个吧，各接新的仔晓得吧，啊，学菜了，哎呀，哎，都学。